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各位灾包，各位难民，今天我怀着十分激动的心情向大家介绍共产主义接班人是什么样子。严肃一点啊，严肃一点，看一下啊，看一下旁边，哇，这小孩，你看这小孩这眼神，他，你看那个字哦，什么什么叫队列标兵，哎呀，这眼神如此坚定呐、啊，完全可以入党呢。哎呦我天哪！哎呦我天，你看这甲亢上升，那眼里面有极光，最精神的一类。这还有辅导员，这是中国的军训嘛？不是，不是，这应该是小学生。太吓人了吧！哎呦我妈呀，中国你这真的是，为什么许多人要移民，要把让小孩到美国来接受教育？这就是原因。这在中国接受教育都变成这样了，变成傻子了，变成精神病了。那课本上教的是什么东西啊？你看啊。从他那炯炯有神的目光中，我看到了可以实现人民幸福、社会稳定、国家繁荣、民族复兴的这一伟大目标的社会主义接班人。哈哈哈哈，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一定能够实现。我天，要移民，要移民，这是一个很好的韭菜，这个韭菜真的是从小就开始培养，从小就开始培养。你看这录像啊，我天，这什么、哎、你看这小孩目光、哎、目光呆子，哎，这个小孩还可以，这个小孩你看，哎呦，这么漂亮，这一小孩被共产党给祸害了，你看这个傻掉了，呆掉了，我天，我的妈呀，共产党啊，你怎么，我感觉这些人是看到鬼了吧，我天，共产党啊你啊，吓人！一直以来啊，有很多人问我说：“大圣啊，说这中国人这什么人符合庇护啊？”我告诉你啊，所有独裁国家的人，哎，就这么说吧，所有中国人全符合这个庇护。为什么？你看这个视频里面这些小孩。哪个不符合庇护啊？哪个他们的人权没有被迫害啊？你想想，你就看一看，你想想，是人的生活吗？他接受的教育是人的教育吗？他接受的这个教育，这个洗脑教育，是不是对他的迫害？你想想，还有一个，中国按照宪法来讲，你哪个有人权？你哪个有人权？哪个有言论自由的权利？宗教自由的权利？生育自由的权利？但有人说，那中国现在不是已经开放生育了吗？没有开放，中国依然是计划生育。他原来计划里只能生一个，现在共产党说人不够了，哎，韭菜不够了，韭菜不够了，让你生两个，生三个。原则上依然是计划生育，他让你生两个生三个，你要不生，你以后的话很有可能公务员你都考不了了，很有可能。包括中国已经有了县城，他开始结婚搞押金，就你结婚了嘛，你先收押金，政府先有押金，押金干嘛的呢？你必须是生了小孩的，然后押金才会还给你。中国已经有的地方已经这样了，已经这样了，吓人不吓人呢？啊，你都是小孩，从出生就开始计划生育迫害，上幼儿园、小学喝奶粉也是迫害，到了小学接受这种教育，这种非人类的教育，你这种教育对小孩那哪是？你像人家美国这个幼儿园呢？美国幼儿园我没进去过，可能那边小孩太小了，可能我作为成年人也不能进去吧。又小学我进去过，
美国人家的小学真的是下午三点就放学了，真是快乐教育。就是说呢，也不知道他们在课堂上学的啥玩意儿。美国这小学啊，美国这小学生真的幸福。我说实在话，美国这国家是儿童的天堂，老年人的呢坟墓，中年人的战场。美国这个国家，中年人在市场经济中，在这个社会竞争中不停的竞争，跟全世界人竞争。美国的国家人才来自全世界啊。老年人呢，美国叫老年人的坟墓嘛，为什么呢？老年人你基本上退休了也没人管你的，就是说你那个自谋生路吧，或者说呢，子女也不管你了，基本上美国是这么回事啊。因为美国没有像中国那种或者说华人世界这种说三代父母这种概念，美国确实没有这概念，确实没有。不归他管啊。你说吧，这个中国啊，你想想中国，我小的时候，我想回想一下我在中国接受的教育。小的时候我现在还记得呢，社会主义核心价值观。你看我现在八荣八耻，到现在我还记得三个代表，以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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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中国共产党是最先进的什么什么代表，毛泽东思想，邓小平理论。你看我现在被共产党洗脑，我现在还记得这些词汇。还有叫中国共产党的宗旨是什么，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。中华人民共和国人民政府的宗旨是什么，为人民服务。我到现在都记得。为什么我们那个高考背呀，要考啊，包括在大学里面也这样。你想想，你说这不是对我进行迫害吗？这不是一种洗脑吗？用马克思主义都给你洗脑啊，这马克思主义、共产主义，我告诉你啊，共产主义、纳粹主义，在美国，美国移民的时候，他会问你一个问题：你是否加入过纳粹主义、共产主义以及其他极端主义政党？知道吧？我属于受害者，真的百分之百难民，我不是开玩笑，我是百分之百难民。我跟各位讲，100%，中国人全是难民。因为你是从小就接受极端主义的思想啊。有人说那我没有加入中国共产党啊，错。中国共产党下面有中国共产党共青团员，你有没有加入？有人说我没加入啊，我初中小学我都没加入。中国共产党少先队员，你难道没加入吗？你上过小学一年级，你没加入吗？整个都是啊！你不要说这小学的，你还没，你不要说小学的，你就是出生的医院里面，都挂着一个党旗。医院里面的医生护士面向党宣誓，自愿加入中国共产党，你就是中国共产党接生出来的。你说你没有受到极端主义思想的这个影响啊？所以有的中国人说我没有受到共产党极端主义思想影响，从生到死全受影响，全受影响。你看现在河北那边发大水了，直接有的人淹死了，就他也是受共产主义影响，是共产党放大水了，泄洪呢，把它给淹死了。你想，所以有人说中国人什么都可以庇护，全是难民。我现在一看这些小孩儿童啊，我真的心疼，真的心疼。因为我现在28、29岁吧，我看着这些比我小20岁这些人呢，他们是多么年轻的生命。不应该受到这种极端思想的影响啊，不应该接受这种没有人性的教育啊。他们应该在一个幸福的世界中度过他们的童年啊。
对不对？当然可能我的思想已经在美国待了几年，也是受到这个资本主义的影响了，不艰苦奋斗了，光想着资本主义的纸醉金迷呢。对，这东西人生啊，之前我一个朋友还跟我讲了呢，人生什么是最重要的？快乐是最重要的。如果你悲伤可以去发财的话，那你就悲伤。关键你悲伤你也发不了财，那你还不如快乐呢。好吧，拜拜，拜拜。